大家好，我是中国东方演艺集团的扬琴演奏员侯一兰。在乐界的音乐会中，我担任了扬琴、打击乐和 loop station 的演奏。下面呢，我来简单的介绍一下 loop station。loop station 翻译成中文叫做循环工作站。演奏者用 loop station 来进行音乐的录制并循环播放，每增加一个声部，就要录制一次，然后通过层层的叠加，构建出比较丰富的音乐框架。它的难度很大，要同时兼顾到演奏和设备的操作、手脚的配合，还要平衡好每一轨录音的音量大小。同时，在操作的过程中，它的容错率很低，失误率又很高，这就要求演奏者具有非常高的音乐素养。国潮雅都乐界音乐会可以说是对器乐演奏的一次解读与诠释。音乐会中包含了吹管、弹拨、拉弦、打击、键盘等各类乐器，其中我们还使用了中国最传统的吹管乐器笙。笙作为中国唯一一件和声乐器，也就是说是多声部乐器。笙最早期的名称为和，和意为和而不同。也彰显着我们中华民族和而不同的大国文化。下面我要重点给大家介绍的是我们本次音乐会选用的一些我们集团多年来珍藏的国礼乐器。这些国礼乐器都与新中国的文化外交有着深厚的渊源。下面我要介绍的这件乐器叫做根德尔，它是印度尼西亚加美兰乐队中间的一个重要组成部分。这件乐器是由金属发音体和竹制扩音管组成，它演奏出来的声音清脆而明亮，请大家听一下。它演奏的还是五声音阶，这也正映衬了我们当初的设计。这个音乐会，我们实现了宫商角徵羽与12平均律的完美碰撞。下面要介绍的这件乐器呢是钢鼓，它产自于特立尼达与多巴哥。这个国家呢是加勒比海的一个岛国，这个国家盛产石油，在二战时期，汽油桶被所有的当地的艺术家所看重和关注，从此他们开始改造这些汽油桶，来作为打击乐器演奏，逐渐发展到现在，用钢做成这样的一个形制。这些国礼乐器使用到我们这场音乐会中，不仅使我们的音乐会，包括我们的器乐表演变得更加丰富，同时，它也具有我们独特的艺术魅力。Hello， 大家好，我是三木，在此次国潮雅都乐界中，在舞台乐池当中担任 keyboard 合成器键盘演奏以及 program 工作。下面呢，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有关 program 是怎么一回事儿。首先 ，program 程序又称音乐工程、编程，其作用呢，就是通过我们的专业音频声卡这样的硬件设备，加之电脑软件这样一套整套系统，将我们为音乐会提前准备好的一些乐器采样、和声素材先处理在单独的多条音频轨道上，期待大家走进剧场，观看乐界，一起入梦，寻觅知音。